我本身就是一个很爱烦恼要带什么的人，所以我其实是主使，就是我会带最多东西。我曾经有带过六大包行李，因为我们要去四天三夜，我们去东部，然后我们要采不止一个饭店。一开始就是温温的衣服配件一包，因为他要拍照，他要被拍照。再来玩具又一包，因为你知道东部车程很长，所以就是一大包玩具很占空间。再来呢，因为我们要去饭店，但那时候他比较小，所以饭店东西不一定能吃，所以跟食物有关的事情，或是有时候我们可能有一天要露营，我要带食物跟一些配件，当然有一些可以路上补，所以降第三包。再来我老婆要拍照要两包，最后一包是我的相机包，我那包相机包大概18公斤。哇，我一直以为我的车子不小，但塞进去之后我连右前座都不能坐了。六包哎，真的。我爸看我在包行李，他跟我说：“你有缺钱要跑路吗？”我说：“没有没有，我们只是要去玩。”对，所以后来我经过那一次很不好的旅程之后，我就懂了，我学会一个比较好的方式。就对我来讲呢，一定要先选择什么，知道吗？路短，然后塞就会少，小朋友自然就不怕吵。嗯，这是最重要的。然后再来吃好，睡好，最后就会玩到饱。只要你能完成这些事情，基本上都 OK。所以我要讲的是，饭店其实我很常去，但是我最推荐的其实是，在宜兰。好，宜兰为什么宜兰很好？因为只要你错开尖峰时间，对，基本上它路程不长，其实很快一个小时就到。对，所以它在路上吵闹机会不高，东西可以带少，安抚物减低。再来吃饭你也好安排，对，所以不用带食物。再来，为什么我说饭店可能有一点点是不错的选择，但还有更好的。饭店只有一个缺点，叫做房间太小。就算你住了不错的套房，它还是有空间限制。所以我比较推荐的是有饭店在配置里面的 villa， 我觉得是最完美的。好，因为你去 villa 有个问题，都在国外，再来你要带一堆东西，因为 villa 什么都没有。对，你想得到的通通都没有，所以 villa 你要自己带，很折磨你。但如果它在饭店配置里，它就会都有。所以那些盥洗用品，包括早午餐、把费那些全部都。所以重点是我们一般住 villa 最麻烦就是有人要来你这边做菜，对，或是你要去外面吃，但不用，你就走两三步去饭店动就能吃了。哦。然后再来，因为 villa 又方便，所以你在里面玩的东西，它给你帐篷，还有很大的房间里。这个也太舒服了吧！就是我要强调是房间里的空间，然后还有室外，所以小朋友就算离开房间或是待在里面，他都不会觉得痛苦，所以你根本不用怕要安抚他。好舒服哦。对，所以重点就是这样的好玩，然后他还有公共空间可以玩，所以其实说实在话，然后又干净又空旷，吃的也好好。对，然后吃的东西又蛮 OK 的，然后还有浴衣。浴衣的好处是什么你知道吗？进了房间之后很多人要带很多衣服，对不对？其实不用，大家穿浴衣玩其实就 OK 了。对，然后我们只带了什么你知道吗？我只带了我跟我老婆的一点点我们用手拿就可以拿的我们的衣服。哇，她的东西就一个妈妈包还没装满。哇，很轻松。好厉害。但如果没钱可以去那个地方，我没有办法去。对，一句话，没有一顶就够了。我就问一下，有没有超过10000块？很贵吧？怎么可能没有？倍左右。对，2到3倍。旺季的时候好好赚，是平常去那边不会刷，好好赚，好不好？然后除了东西太多，大包小包，我们再来看看还有什么的。刚刚。家人很爱，我觉得刚刚讲的那个都是出门了之后你才会遇到的问题，因为我们家最常遇到的就是在还没出门就是一定会有人家人唱反，对，海边太热啦，老街太挤啊，然后商场花钱，要不然就是嫌无聊，所以我就是讲了100个提案都一定会被打枪啊。后来我就想算了，我不要去。而且其实真的烦，家人很爱嫌，而且无论你怎么安排，他们都还是会嫌弃。对，来看看到底里头有没有家人很爱嫌。有人唱反调抱怨，很无聊。对，忙三天总是有人喊无聊。对，如果小孩坐在车上说好无聊，你整个火就在。对，在家塞车我就上来了。对啊，第五名20%还蛮多的。好，我们再看看还有什么答案。小兵的没地方去，这个没地方去。其实我讲的没地方去，不是真的没地方去，而是
其实跟这个第五名有点点像，你想到这些地方啊，好像没什么值得去的。像我其实外景出了很多地方，台湾大小都跑遍了，然后人家每次问我说什么地方好不好玩，我就想一想，哎，我觉得还好，就好像没有那么精彩，觉得去了就没那么好。我没有，我是帮人家踩刹车的。会不会不是地方的关系，是人的关系？有也有可能呐，因为好的旅伴，对不对？去哪里都好。不想跟爸爸去了，去哪都不好了。没地方去，有没有？有的时候，例如说，连外国来的朋友，你说什么台北要推荐去哪里，我们说实在都想不到，对不对？想不出来。对，但是我觉得我现在比较好的原因，是因为孩子目前还小，我们可以说还没见过什么世面，所以呢，很好骗的意思。对对，他不大会说什么去哪里好无聊，我比较没有这样的问题在。然后所以只要把他往外面带啊，你说这个可以让他跑跑跳跳的地方啊，或是可以玩沙、玩土、玩树叶的地方，他就很开心。推荐这个大家。几个我个人平常常常去的景点，其中有一个呢是目前暂时被封闭的，大家应该有听过一个叫阴时间的地方吧？阴间没听过？阴时间？阴间？阴时间？阴间？金宝山？怎么讲到哪都是金宝山？四个月份适合聊这个吗？他在宜兰那个大溪渔港上面的一个山上。哎呦，真的有上去耶！重点，现在重点就是，你看刚刚那张照片，有没有看我身上有一个前面有一个咖啡色的？这其实就是小朋友的背带。那小朋友我会怕鞋子脏掉，然后又怕在那边摔倒，所以我就全程背着他，然后这样一步一步的爬上去。然后上面很多下山的那个。老人家看到我就，哎呦，这个爸爸怎么那么好，带着小孩子来的又帅，对不对？长得又帅，他们绝对没有说又帅，绝对没有说又帅，天怒人怨了，不行。我非常辛苦的爬到上面去，哦，真的累那个半死。不过真的，你看到这样的美景，就一切都好美哦，真的好美。然后就拍照啊，又可以拍照，然后又可以在那边这个呼吸新鲜空气，真的很棒。然后正好，如果你下山的话，就可以到邻近的大溪渔港去买一点海产回家，买什么虱目鱼丸啊，或者那个新鲜的鱼虾，通通都可以。然后回程顺道经过这个北海岸的时候，还可以去看那个三貂角灯塔。但是如果小孩子想玩水、想玩沙，我还有一个地方可以推荐大家，在基隆的这个外木山的沙滩。那海湾里面几乎没有什么浪，对，所以小孩子非常适合去。我这样子一路哦，从岸边这样往外海走，大概走可能快100公尺，那个海水大概都只有到胸口而已。哇塞，那在别人就是到腰而已。对对对对，到姚明的话，姚明大概到膝盖而已。我不信。对了，到腰。我试试看，对，我的不好心推荐一个好经典给大家，然后你就会在那里看到我。OK， 像我其实假日也是跟小兵哥一样，就是我都会去选冷门的郊外，然后一定就是要开一点路才会到的地方。那一方面就是也不会人挤人嘛，二方面也是呼吸新鲜空气，然后小朋友也可以活动活动，因为我们家两个男的，你知道不带出门，晚上根本睡不着，给你11、12点才睡，一定要带去操一下这样子。它叫做。金瓜寮的月牙湾，然后它是属于这张照片，就是它是属于金瓜寮的这个鱼蕨步道的其中一段。那是因为它俯瞰看起来很像一座弯一个弯弯的这个月亮，所以它有这个很美的名称。然后那边就是说，溪水非常的浅，就大概只到脚踝而已，小孩的脚踝啦，小孩脚踝。然后溪水也很平缓，然后最重要的是里面有成群的鱼，哇，很漂亮，水很清澈，很清澈，然后水又凉凉的，你知道夏天就是，这是鱼吗？不是鱼，因为不好意思，我用 iPhone 照，所以那个有鱼。然后小朋友看到鱼就疯啦，就很开心啊，然后就直接下去就是踩水啊、踏水啊，这样看鱼。可是我要提醒大家一下，那边是护鱼区，然后所以很严格执行，就是说不可以捕鱼啊、捞鱼或者是任何形式的方式去捉弄那些鱼，所以就是小朋友就是看看鱼就好了，不然其实都可以玩得很开心。对，是。我来推荐个冬天，就是要泡温泉。我这是带儿子去过4岁生日，所以他出发的时候是3岁多。为什么选这个地方呢？因为我想要找一个地方，就是全部都有，你不用再出去了。因为舟车劳顿真的很不适合他要转车啊。我找这个地方啊，真是太完美了。为什么？哎，这个房间里头有泡温泉，然后呢，出去的话，这个是餐厅街，很像那种很有日本的。
餐厅街哦，对，餐街来形容哦，对，因为它里头有 buffet， 然后它有那个和服的感觉，对，和服的秀，然后还有商品街，你可以带亲身，哦，这个好好逛哦，对，因为它就是亲身的温泉屋，这个很好玩。两边呢，它有那个亲身的苹果汁，亲身苹果汁有一种是清澈的，嗯，有一种是浊的，它就。每天定时两个时段，你自己去取用，看你要酌的还是不用钱，免费完全。哇，小米，好好哦。对，然后呢，就是晚餐秀。晚餐秀的话，就是你吃晚餐，他们有很大型的表演活动，又击鼓，又演歌，然后又带动唱什么的。白天饭店，晚上庙会。所以光里面你真的就是四天三夜，我就觉得玩不完。那如果你要出去逛的话，外面有个公园，嗯，它有饭店配合的马车，然后马车里头有个日本车夫，他好可爱，他会切那个亲生的苹果给你吃，就是用那个切好，然后分给所有的游客，然后呢带你坐在这个马车里头，有暖气，很适合就是。哇，全家大小怕麻烦的那种，而且它就什么备品都有。对，这个适合你，这个适合我，我没有走三十分钟。没有，我讲这种有钱的就适合温霸跟齐威这样。对对，我跟浩宝妈就是在没钱的行程，便宜行程，对不对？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，还有按下铃铛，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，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。耶。